老婆吃饭，我用放屁音效整蛊一下老婆。哎呀，媳妇儿，你看什么看？我想吃锅里还有呢，多的是，自己盛去。哎呀，我不吃，我肚子不舒服啊。你肚子怎么了？咱昨天晚上不是吃涮锅，我可能是把肚子给吃回来，都咱们吃那个金针菇哈，我越摸越痒的也都拉出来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说你这个人怎么这么恶心呀？我是正吃饭呢。不是，那你吃呗，你吃你的，我说我的不碍事儿啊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咱下次吃顿涮锅了哈，一定得把金针菇鸟根给切了，知道吧？你看我拉着金针菇都这么看，这么一半一半的，这么称哈，还整整齐齐的都出来了。不是你能不能闭上你那个臭嘴啊？我这还能不能吃了呀？你都恶心死了。好了，我不说了，你吃吧。你这是吃什么了？你不是自己看吗？方便面，你要想吃，锅里还有呢，自己盛去。哎呀，我不吃，我肚子不舒服，我什么也不敢吃了，我怕我吃了我再越模越样的给拉出来了。你能不能别说了啊？我求求你，能不能别说了？你真是恶心的没边儿了啊！我正吃饭呢，哥哥。不是，我这肚子不舒服，你都不知道关心我一下啊？不舒服啊？啊！不舒服，能不能滚屋里躺着去？你赶紧走，你在这影响我食欲，你知道吗？哎呀，我不说了，你吃吧，你吃吧，我不说了。偷偷打开音效。你怎么回事啊？不好意思啊，媳妇儿。你放屁你就不能挑个时间放吗？不是，我这不是肚子不舒服，我没有夹住啊，我没有夹住啊。哎呦我的妈！你不舒服，你能不能去屋里放，或者再不行你去外边放？你非得跟我吃饭的时候搁我跟前放，你成心恶心我是吗？没有，不好意思啊，媳妇儿，我知道了，我不放了。你别放了啊！啊。不是，我真不是故意的，对不起啊，我不放了。你都不能忍一下行不行啊？啊！你有夹住，我真不好意思。好了，你快点吃吧，我起来走走，我起来走走，老往那儿走了不沾。你吃吧。哎呀，这走一下是舒服多了。实在是没有夹住我肚子不舒服，带我一吃啊！你赶紧给我滚啊！在我旁边噼啪，你打算干什么呀？不是我没有夹住，对不起啊，不好意思啊，媳妇儿。你赶紧走，你别在我旁边了，你赶紧滚，有多远滚多远，行不行呀？哎呀，我不放了，我夹住我不放了，你吃吧。我跟你说啊，你再放我掐死你，信不信？我保证不放了，我再放你给我拿棍堵住行了吧？气死我了！人家吃个饭，你一会儿一个屁，一会儿一个屁，一个接一个的，你打算干啥呀？哎呀，我不放了，你吃吧啊。你说我拉裤兜子里了？不知道，我感觉臭乎乎的呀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你恶心死人了！你赶紧去把裤子给我换了，快点！不是媳妇儿，我真的是我肚子不得劲儿，你不要生气啊！滚，赶紧滚，换裤子去，快点！哎呀，我去啊！你吃吧，我去。是，我吃什么吃？我吃得下去吗？给你恶心死了！哎呀，赶紧滚！不是真不好意思啊，媳妇儿，你没事吧？